学，大家好，请掀开《十善业道经》第四面倒数第三行，倒数第三行，从第二句看起。今大海中，所有众生，形色粗鄙，或大或小，皆由自心种种想念作生于意，诸不善业，是故随业各受其报。到这里是一段，这是世尊的首先让我们看事出世间善业福德的果报，然后再回头看看这个六道里头有情众生造作不善业的，从果报上形成强烈的对比，这就显示出为什么佛说智者之矣应修善业。大海是事实，也是比喻我们这个世间有情众生。谚语所云：“人心不同，过如其面。”啊，我们每个人的面貌不一样，健康状况不相同，生活环境也有差别，这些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就是佛在此地所说的皆由自心种种想念啊，这正是《大乘经》里面佛常说的一切法从心想生，所以我们起心动念所感召的果报，自己决定不能够避免啊，真正通达明白的人晓得这个事情确确实实是自作自受的啊，决定没有一丝毫外力的干涉啊，世间人不同，怨天尤人啊，好像都是别人环境啊给他造成的，其实这是极大的一个误会，是他太粗心大意了，佛法里面讲四缘生法了，他只看到一缘，其他三种缘没有看到，说是外面干扰，这就属于正善缘，他忘掉自己本身具备的清因缘、所缘缘、无间缘，他把这个疏忽掉了。如果前面这三个缘好，外面正善缘是决定不受干扰。啊，这个例子很明显，为什么诸佛菩萨不受干扰？
为什么修学禅定的人不受干扰？由此可知，干扰是什么？是你自己的三种恶缘跟他相结合。真正的因素在此地啊！大海中所有众生，我们看看今天世界上所有这些人物一样啊。行是我们讲的体质啊，身体的形状啊，色是肤色啊，容色粗卧皮肉啊，跟那个真正大威德的人来相比，人家是妙色严净，或大或小，这是蛇的形状，在大海里面有很大的动物，有很小的鱼虾，这是让我们仔细观察。都是众生啊，众生这个福德差别太大太大了，都是由自心种种想念，这个想念是不善的，思想不善，言行当然就不善。所以我们观察一个人的德行从哪里看呢？思想看不到啊，从言行当中看。言行就是思想自然的反应。作身于意诸不善业。身造杀盗淫，口妄语念舌，其余恶口，意贪嗔痴慢，所以才感召这些不善的果报。是故随业各受，各自受报。我们明白这个道理，了解事实真相，就应当要知道自求多福啊！那你是真的觉悟了啊！还不知道自求多福，那是绝大的一个错误。我们今天生活在这个地区，新加坡这个地区，在今天世界上来说，算得上是个上善的地区。社会安定，人民受罚繁荣富裕，这在今天世界很难找到的。我们生在这个地区不要应了谚语所谓
身在福中不知福啊！不知道利用这个环境成就自己的道业德行啊，这就错了。可是苦乐两个境界，乐是最容易淘汰人，所以佛教人呢，以苦为师，以戒为师，小乘的修学非常重视苦行啊，在苦行里面锻炼自己的意志，磨练自己的身心，成就法器。所以以迦叶尊者为代表，大乘是在无障碍的法界里面成就自己圆满功德，不是小乘能相比的。大乘在顺境啊，以善财童子做代表啊，生在富贵的家庭啊，过荣华富裕的生活啊，在这个里面成就圆满功德，比小乘高的太多了。我们从历史上看，中国外国都没有例外的，富贵家庭有极多好儿孙，英雄豪杰都是从苦难当中磨练成就的。这就说明啊，富裕淘汰人呢，比这个苦难要增长很多很多倍呀。我们是凡夫，不是圣人，大乘是圣人，他可以在极乐世界成就。这一等人所以称为圣人，无论是顺境逆境，善缘恶缘，他都不动心，都没有分别之处，他才有资格享受极乐华藏，享受这个圆满的世界。如果在顺境善缘还有贪爱逆境恶缘还有嗔恚，你是凡夫，你没有资格你在顺境里面必定被淘汰掉了最明显的懈怠懒散，不知道上进，堕落了这个是最普遍的。世出世间，佛在《金刚般若》上讲了真实话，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
啊，诸位冷静观察，人世间确实是一场梦啊！啊，昨天过去，再不会回来了。昨天不会回来，眼前刹那刹那都不会回来。我们往哪里走了？往坟墓里头走啊，往死亡线上走啊，刹那不住啊，真叫勇猛精进。你说有什么意思啊？一口气不来，这个世间什么是你的？你身体都保不住，万般将不去，唯有业随身呐。这是佛陀提出的忠告啊，这是真的。啊，跟着你走的是业力。既然业力会跟着你走，这个世间所有一切的人事物都不会跟你走，不会跟我们走的，我们要放下。决定不能在带不去的这一方面呢起心动念，我们就错了。我们要想着带得去的，带得去的是业。你造善业福德，你会带去；你造作这些恶业，你也会带去。为什么不断恶修善？啊，为什么不与一切众生广结善缘呢？啊，真正明白这个道理，通达事实真相的人呢？这个人就觉悟了，觉悟的人决定不造恶业，不但不造恶业，连一个恶念都不会起。啊，为什么呢？对自己有害呀！啊，不会自己害自己呀！啊，不但言善行善，起心动念都善，知道。这个带得去的，这个对自己有大利益。啊，所以前途一片光明，成就大威德的福报。啊，如果我们念头善，这个恶行为恶，彼堕恶道，平常造作善恶业，很多人不晓得啊。譬如我们旅行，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现在这是太普遍了啊。你们从中国、从台湾各个地方来的这个团啊，你们都组团到这儿来啊，组团要出发了。告诉你7点钟上车出发啊，你要是耽误个5分钟10分钟，叫那么多人在车上等你，这你就是恶业。这个事情很少人知道啊，你亏欠那么多人的这个债务啊，还的时候就辛苦了。啊，你不能守规矩，啊，处处就是占别人的便宜，就是占别人时间的便宜，每个人都要付出十几分钟时间等你。啊，
这是恶业。所以从前弘一大师，我曾经听说他老人家性格，北方人，非常爽直在日本也一段时期跟朋友约定8点钟来见面8点1分，这个人还没有来，他把门关起来过一会来了，他在窗口把他臭骂一顿，赶他回去，不守时间。这是一个最普通的例子，日常生活当中我们不知不觉不知道造多少恶业。一个人迷惑颠倒太久太久了，觉悟很困难，不是一个容易事情我们念这句阿弥陀佛，大家都会念，什么意思不知道所以念阿弥陀佛没有真正能够落实在生活上，所以功夫不得力阿弥陀佛这个名号要照字面上翻成中国意思，无量觉加上南无，皈依无量觉，无量觉对一切人，对一切事，对一切物，一切时，一切处，都要做到觉而不迷。怎么可以常常迷失了自己呢？佛法我们讲了很多很多遍了，佛法是生活教育，教我们怎么生活，怎么过日子怎么工作，怎么处事待人接物。不但佛法如是我们星期天听听印度教它也是这个说法伊斯兰教也是这个说法，古圣先贤的教诲没有别的教导我们呢如何过真正幸福美满的生活，这是圣贤教育我们今天学佛，我们的生活依旧过得非常苦，在苦难当中，什么原因呢？我们舍而不化天天在学，学了不能跟生活结成一体，错在这个地方不知道生活，不晓得怎么过日子，这种学习就是所谓的所学非所用，学的很多一条也用不上，这个错误佛法教人头一条，你们见到佛家的道场寺院庵堂，你一走进去跟你第一个见面的是谁弥勒菩萨，天王殿他坐在大门口来迎接你，生活教育叫你什么？笑面迎人教导你量大福大，那个肚皮大是代表量大了，量大福大了，要能够包容，要懂得笑面迎人，不是生活教育吗？四天王我们讲多少遍了
持国天王叫你负责尽职，啊，正当天王叫你天天求进步，啊，广目天王叫你多看，多闻天王叫你多听，没有叫你多嘴，啊，多看多听少说啊。啊，多说一句话不如少说一句话，少说一句话不如无话，你的心地清净自在啊。啊，觉明妙行菩萨忠告我们了，少说一句话，多念一句佛啊，打得念头死，虚如发生火。所以大威德大福报的跟这个没有威德福报强烈对比之下，我们应当就懂得佛陀教诲的意趣了。从这个里面才能体认到佛陀的真实慈悲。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此地。